7月17号是薛之谦的35岁生日，好友朱深零点准时为薛之谦送上祝福，在微博上晒出两人昔日的合照，并配文写道：“当不了解你的人质疑着你、猜测着你的时候，我体会到的是你的艰难与不易、坚守和认真。”一条微博有时如一把利剑，有时也似一股清泉。生活是并不需要聚光灯照射的部分。当风雨来临时，我想的是怎么关心到你，你却让我别为你出声，保护好自己。生日快乐，老薛！两人如此深厚的感情，也是引来了不少网友纷纷表示：“大概这就是兄弟吧。”时间会告诉你哪些人在一直陪伴着你，羡慕两人的深厚友谊。芒果聊新闻，祝我们的薛老师生日快乐！报道。